那今天的话呢，等于是第七次上课，OK。那上个礼拜的重点呢，把它上礼拜有8段影片哈，然后其实重点就两个啊，我刚刚提到的就是把那个泉水邮局地址啊，这个资料夹，总共有25个档案，那里面的话有25个纯文字档，我要把它快速的合并在一起。变成一个档案叫 o.tst 啦，就是当它合并之后还是文字档，OK，它本来也是文字档哦，然后合并之后的话也是文字档，OK 哈、哦。但是呢，会有个问题哦，就是说要怎么样可以快速的把这25个档案哦，快速啊，其实做的动作呢，以往如果你是主法链，你人工作业基本上是把它打开的哈、哦，然后全选嘛，Ctrl A，然后 Ctrl C，Ctrl V 贴到 o.tst。然后再关掉，再换下一个，换下一个，然后要开25个档案，然后复制25次，贴上25次，然后最后把它存档，大概流程是这样。可是呢，问题啊、哦，如果今天我想要用 Python 哦，它做这件事情的话，那其实做法也差不多啦，反正不外乎就是把档案打开，好、哦，打开之后的话呢，然后呢就把这个一个档一个档的资料打开之后的话，然后呢，再把它串接哦。所以我上个礼拜的话，主要是再增加一个变数。那个变数的话是，我把它就是命名为 S 好了哦。S 这个变数哦，它本来是空的。那我把三重打开之后的话，把三重里面的东西取出来，放在 S 里面哦，然后再中立，再把中立取出来，再串到那个 S 的后面。不过中间我多2个换行，OK 有没有？然后一个把它打开了哦。那当然，这边会有一个之前没讲过的，好，所以上个礼拜的多讲一个叫 OS.work，OK，那 OS.work 呢，基本上就解决什么问题？就是呢，它可以告诉我哦，某个资料夹里面我需要的档案到底有几个，它会逐一的帮我把它取出来哦，然后放在哪里呢？放在一个串列里面，所以我只要串列配合回圈，有没有？就可以把它里面的档名跟副档名取出来，好，那我就可以把它打开，打开之后可以把它取出资料，有没有？那最后的话呢，再存档起来就完成这个作业，还记得吧？OK，所以其实难度应该，不算太高，OK，只有一个新的东西，就是 OS.work，所以未来哈，我觉得 OS.work 很好用啊，就是将来呢，如果你遇到哈，你希望取出的是某个资料夹里面的所有档案。好的名称哦，OK 哈，档名哦，跟啊，它也会给副档名。那其实 OS.work 非常好用，它回来的就是一个串列，OK，特别是哦。那呼叫的方式也非常简单，我前面有跟各位讲，反正就先那三行的范本哦。所以上个礼拜的部分的话，大概就是，先把什么，把那个档案取出来。所以我们会先 import 哈一个 OS，这个 OS 里面有一个叫做 OS.work。告诉他说呢，你路径在哪边？哦，我是放一碟底下的这个全省邮局地址，这个在云端上有了，你们自己去下载解压缩哈，它就会回传所有的档名哦，跟副档名放在这个 list 一里面哦，所以它会把你的那个这个所有的清单都放在 list 一啊，这个其实蛮常用到的，所以我建议这个把它可以把它当范本，以后反正就是类似这样的一个用法。那你只需要把这个路径修改一下，OK，它就会取得不同的那个嘛资料夹里面的档名跟副档啊。以后你要做一些开档动作哦，其实也都雷同哦。那所以呢，它是一个串列。那我如果要处理串列的话，前面讲过，就是用一个 for 回圈哦，通常也许 for i in range 嘛哈。那这个 range 的话，就从哪里呢？从零到它的所有的那个串列哦的总数，OK。停下来，OK，然后呢，再帮我把这个地，所以底下这三行就开档，开档跟 F 点 read 有没有？就是把它读取，读取之后后面再串一个什么了？2个换行，因为我想说，这个档案跟档案之间哈，如果没有一个切割的话，会串在一起，会连在一起啊，所以呢，我就增加了2个换行，啊，这2个换行将来呢要做分割的时候可以拿来分割，因为两个换行就是特征，将来再配合一个 split，就可以把它做分割了哦。
OK， 那最后的话呢，就是把所有的东西串在 S 里面了，所以你会发现哦，这个 S 很重要嘛，所以其实啊，这看起来好像其实主要就是这个 S 哈、哦，它主要就是帮我把资料怎么样打开之后 F 点 read 之后再串在它的串在这个 S 加有没有，把读到的东西串在 S 里面 ，OK， 然后后面两个换行，啊，最后这个 S 里面就是所有的那个存有于25个档案里面所有的文字资料哦 ，OK 哦，那底下这三行就是怎么样把它存档哦，所以我前面讲过了哈、哦，存档的话呢就是三行，所以以后吧，我建议如果你假设你不常写程式的话、哦，不妨你可以把一个部分一个部分当成一个一个的范本啊，比如说你要怎么取出那个某个资料夹里面的那个这个怎么档名跟副档名，其实主要就这两行加，如果你要把资料 print 出来的话，它就可以取，然后呢？开档的话就这三行 ，OK， 这个是开档跟串接哈，然后这个就存档 ，OK， 好啊，这样的话就可以把它输出，就可以看到什么？看到我们最后的那个 O.TXT， 所以我是把它放在，因为我这一台电脑有一碟了哈，所以我把它放在那个一底下 ，OK， 好，所以一底下就 O.TXT， 那就把它串接在一起，上礼拜就是把这个串在一起。啊，最后其实做完大概这样了啊，再来就是合并，有没有 ？OK。不过哈、哦，当然呢，想做完之后哈、哦，还想要多做一件事，什么事呢？哎，就是我希望呢，假设我已经合并完之后哈、哦，那已经合并成 O.TXT 之后，我希望呢可以把全省邮局地址这个资料夹里面的所有的档案哦，通通删除掉的话，那上个礼拜又多讲了一个。就是可以用那个 OS 模组有没有？里面有一个叫 delete 的有没有 ？delete 的一个啊 remove 的一个方法哦，可以把什么？把你想要删除的档案呢全部删掉。那删的方法的话，当然你想说老师，那我怎么知道资料夹里面有几个档名跟我一样嘛？有没有？所以底下这两行哈、哦，其实就是这两行，把它复制下来之后有没有？然后呢再把。里面的全省邮局地址的25个档案，逐一逐一的把它删除。OK， 哎，那这样的话，等于是有 O.TXT 的嘛，哈，那我就把旧的给删掉了。好，那这样完成第一个阶段。所以上个礼拜第一个就是合并。OK， 好，所以哦，回去的话哦，不妨可以试试看。那当然，那个架构的话，基本上就是什么，就是取出它的清单，对不对，哈，然后开档。存档啊，这三档，所以其实就分成四个段落，好、哦，所以以后写程式的话啦，你可以把它分开来去看 ，OK 哈、哦，啊，当然不需要说一次就四个全部一次到位，没有啦，其实你可以把它分开来，先做一做出来之后再二，有没有？以此类推，所以上个礼拜我记得我们也是这样，一二三四，哎 ，OK 了，哈、哦、哈、哦，那再来的话就分割嘛，哈、哦，分割其实是什么？刚刚是合并的，有 O.TXT 对不对哈？哦就在这个资料夹的外面，多一个 O.TXT。那打开之后的话呢，它每一个这个三重跟中立之间哈、哦，就会多了一个空白列啊。其实这边一个换行，这边一个换行，所以两个换行哈、哦。然后它的档名的话哈、哦，我讲过，因为将来如果要把它分割，哎呀，刚刚 O.TXT 现在已经合并了，那现在呢又要把它倒过来，把它变成什么？分割哦，哎，分割的话可能会需要做几件，第一个如何分，那分的话刚好呢，我预留一个伏笔来嘛，就是说呢，反斜线 N 两个，然后呢，我再利用那个前面讲过有一个方法叫 Split， 就是 Excel 类似资料剖析的这个方法嘛，把它跟他讲说，哎，我要透过这个两个反斜线帮我 Split 之后呢，它会返还给我一个串列。那我就把这个串列里面的每一个啊，每一个其实就是一个档案，再把它分别重新存档，这样就又恢复了 ，OK 哈、哦。所以呢，我把它 run 一下，所以上礼拜这个分割嘛哈、哦，我再把它 run 一下哈、哦，有没有？这个地方的话，先把 O.TXT 打开，然后再利用什么 Split 切割到一个 list 一之后的话呢，把这个 list 哈、哦、从零。到最后一个，不过你会发现会减一啦，主要减一是因为我上礼拜讲过，因为呢你在最后一个好像是凤山的尾巴好像也会多两个换行，会多一个后面，因为换行会变成后面其实没资料，但是它会多一个，
哦，一个索引值，所以要把它扣掉。不扣掉的话，会多存一个档，啊，这个档里面什么都没有，空的，那所以就多余，就把它剪掉哦。然后呢，底下的话呢，就是再把它打开，OK 啊，对，再来的话就开一个档案给它存档，所以底下这两行，这应该这三行大家应该不陌生了，这三行其实就是把它存档的动作，开一个档给它，然后把它档案写进去，然后再关。关的话呢，其实可以把它写在最后了，因为关的话最后再关就好了，不用一直开关开关，这样浪费记忆体，浪费时间哈。另外的话，档名我讲过，在档名的位置哈，刚好就是在这个应该好像都一样啊，三重啊、中立哈，都是在他们这个文字里面的第16跟第17个字。所以将来如果你要取得第16跟第17的字的话，你的叙述方法可以写成这样子。因为呢，它是从零开始算，所以呢，我们的索引值就是15。那所以呢，理论上应该是15、16啦。所以冒号后面的话就是为什么17？因为结束的地方跟 range 概念是一样的。有没有 range 的话，我们要取的第二个参数有没有？就是结束的位置。好，所以这边的话给17啦，17的话就是不会取的，所以取的话就是15跟16。15跟16呢？那把它加一嘛，那不就16跟17啊，就是三重中立，有没有？台中，以此类推。好，那最后的话呢，再把那个O.TST 这个把它 remove 掉，remove 的话就是砍掉哦。我试试看好了，分割。所以刚刚的话呢，已经把它怎么样，把它合并的对哈，啊，我把它分割哦，执行。所以执行完之后的话，你可以看到 O.TST 就不见了，取而代之的话呢，就是全整游击地址里面会有25个档案。又出现了，有没有？这25个档案又把它分割了。那它因为程式太快了，因为这戏你没办法说让它停下来，所以一跑就 OK 了。那好处当然就是你平常那再 run 的话，你会发现再把它合并好了，把它再这个是分割嘛，如果再合并的话，按一下有没有发现这边的25个档又不见了？取而代之的话只会留下 O.TST，有没有？就这个，那一样嘛，所以。最后上个礼拜其实就是写了两段了两个 module 了，一个就是什么合并，一个就是分割大概是这样啊。里面基本上其实用到的好像很多都类似啦，反正不外乎开档跟存档嘛，OK 然后再来就是说可能会需要档名嘛，OK，然后最后其实就多一个 remove 啦，就把档案给删掉。不过这个删不删，其实刚开始你没有没关系啦，这最后想说就再加进去就比较完整。所以你会发现，如果这个 OK 的话，那以后其实可以用在非常多的地方。如果你有大量的档案需要合并，或者要分割的话，那其实很快就完成。但是啊，上礼拜讲完之后的话我有提到用 Excel，因为很多同学说，老师我还是比较因为。文字档毕竟它是用记事本打开，那其实我们很多时候好像都是直接希望让它能够变成 Excel 档案，OK。所以呢我好像上一代才讲啊，就有同学就忙有发问题，说老师我这个很需要用到，你下一个礼拜可不可以讲一下啊？可不可以呢？合并的话呢，不用合并成 O.TST，而是合并成一个 Excel 档哦，也许叫 O.XLSX。然后呢，就把25个文字档资料快速的帮我把它直接放到 Excel 里面去，把它存档，这样好像比较有帮助一点。那当然存档的方式基本上大家可以想的几个方法，第一个就是直接就把25个档案里面的资料全部放在一个 Excel 的工作表，有没有？三重、中立，反正一直往下这个是方法一啦不过。后来就有同学说，老师，那我可不可以Excel 的特性嘛，反正看很多工作表，那我可不可以呢？就是一个工作表就放一个档案，有没有？三重就放一个工作表，中立就放一个工作表，当然可以放很多种方式啦。只是说刚好同学有问到那有没有办法做到？那当然可以啦。而且如果不会的话啦，其实我是这个过程当中我是有稍微询问一下 ChatGPT，请他帮我产生相对应的程式，还真的可以。但是啊，ChatGPT 的缺点就是说，
他给的程式有的时候会太琐碎或者太冗长，所以有的时候我会把它自己改一下，改成比较精简的写法哈。所以待会的话呢，我们大概就是把那个上个礼拜这个范例哈，合并的部分哈，也许呢把它延伸到 Excel。OK，所以 Excel 还记得吧？Excel 我们有讲过嘛，所以呢，我们的需求怎么样？就是可以把上个礼拜的这个25个档，所以我们一样先把它恢复成分割状态好了。OK，我们假设了我们就是一样是全省有的例子里面有25个档，那我有个问题，我希望能够把这25个档案哦，可以帮我把它存在 Excel 里面。变成 Excel 里面的试算表，但是第一个会遇到的问题就是说，一样嘛，你可能要一个个档案打开，那接下来可能要必须怎么样，把资料切割。不过之前的分割符号呢是逗点，但是这边的话是空白，所以如果当然了，你要存成 CSV，中间就一定要是逗点，那可是要怎么样把它快速变逗点？这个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的话呢，那要怎么样可以把它写到 Excel 里面？这个的话，你们其实是可以复习一下。我记得好像我们前面有个那个 Excel 的范本吧，有没有？那个范本的部分呢，请各位也许再把它稍微复习一下哈。那就是可以把资料可以写进去哈，写到那个 Excel，也就是把 Excel 当成资料库来用好。那这个部分的话，其实你们可以复习参考，就是上上礼拜的那个什么。这边有没有在这里？全省，这个其实是全省有例子的，有没有把它写到那个 Excel 的部分啊？待会我们再来看好了，所以请各位先稍微复习一下，那待会再看一下怎么做比较简单的哈。那至于那个前面我们有讲过那个 Excel 的部分写入，其实你们也可以把前面我们讲到那个什么会员资料的时候，还记得会员的写入，我有把。会员资料把它写到那个 Excel 的这个边啊，这边有个范本啊，在这里，在云端白板上面吧你们可以看一下，就是这边有一个范本在云端白板第10页这里啦。OK，当然呢，我们已经装过那个 Open PyExcel，这个如果已经装过，就不用再装了之前有装的，你就不装一次就可以了除非你的电脑有还原，那就需要再重装那这个范本的话还记得吧就是这一段只是你要想想看，那要怎么样可以把那个资料分别把它写到 Excel。那这边有一个关键就是说你假设要把资料放进去的话，一样你必须先丢给它一个串列。那也就是说呢，比如说你一笔资料像这边三重的第一笔资料嘛，你可能先要把这一串文字把它变成一个串列，然后再放在那个 sheet 点 append 后面这边就加一个串列，它就帮你放一列有没有？放下一列，再放下一列，那这要怎么做？想想看。那刚开始你说老师25个档太多了对你没关系，你可以先做一个。你可以如果三重可以写进去，点三重点 TST 可以先变成三重点 XLSX，一个可以之后的话，你再去思考多个。OK 如果假设你没有那么厉害的话没关系，你可以慢慢来千万 不要一下把问题想得太困难，这样压力会很大。所以你们先试试看好了，先把三重点 TST 变成。三重点 XLXX，这有点像把之前会员资料有没有？会员还记得吧？Member 点 TAT 把它变成 Member 点 XLSX，有没有？道理是差不多的所以复习一下所以今天的话呢，我们就把上个星期的那个部分再延伸到 Excel 这个部分试试看